我的车子就在我家门口不见，被偷走。被偷走之后，我就已经报案了，警察没有要来，小偷就在我们面前又把车子给开走。所以我的车就找到之后又被偷了第二次。在昨天短短12小时之内，就是发生了非常多的事情。昨天晚上凌晨大概3点半的时候，警察就是疯狂的按我家电铃，而且是疯狂的按，然后那个按的声音是真的好像就是出事那一种，就是他按到这样子疯狂按，这样一直这样一直这样按，就是这样。凌晨3点，为什么警察会在半夜3点半找上门，而且按门铃按成这样？全部都是因为上个礼拜三的时候，在我家的门口，我的车子被偷走了。我的车子就在我家门口不见，被偷走。礼拜三车子被偷走之后，我就已经报案了。报案之后，一直到昨天，也就是星期天的时候，我载我女儿去上画画课。下课的时候，我们开经过一个公园，然后李丽就跟我说：“妈妈，那是我们的车哎。”没错，我们竟然就奇迹式的发现。车子小偷把我们车子偷走，可是他停在一个路边，我们就赶快报警，马上打给警察，就跟警察说我们就是已经找到我们的车子，然后请赶快来现场。因为我车子被偷的时候，现在车子就是这一台，这个车子是昨天晚上的时候警察把它追回来，然后车上现在有很多小偷的赃，警察就说因为你是车主，然后你也找到车子了，你现在就是打给拖吊公司或者是你的车子的原厂，请他们来处理后续。我就想说哦，好吧，所以警察没有要来就对了。这个是礼拜天差不多傍晚5-6点的时候，车子找到了，就我打给拖吊公司，拖吊公司跟我说他们还要3个小时才能够来救援。我就想说那3个小时会不会小偷又来把车子给开走，我不可能带着小孩就站在旁边等吧，这很危险，会担心说是不是小偷会有一些攻击性，所以我就先把女儿带回家，然后我们还写了一张纸条放在车子的挡风板前面，写说请不要再碰这台车，因为警察等一下就会来，就警察也没有来，然后我们等了3个小时，中间我就有带小孩回家，然后再去看一下车子有没有被小偷再开走，然后又跑回家又找去看车子有没有开走。结果后来我们最后去看车子的时候，我们不但看到了小偷，而且小偷就在我们面前又把车子给开走了，所以我的车就找到之后又被偷了第二次。礼拜三发现第一次被偷，到昨天礼拜天的时候，我们后来很意外的发现到车子，但是因为警察没有来，我们后来就看着小偷又把车子给偷走，给开走。我当下整个崩溃，我就打到警察局，我就开始跟警察讲说，为什么一开始跟你们报案的时候，我们找到赃车都不来做笔录，然后也不来收集，比如说指纹。我就说这样其实真的对我们很没有安全感，我说尤其这样其实在小孩面前发生这些事情，小孩心里面其实会有阴影跟创伤的。我就说我还在挡风玻璃的上面放了一张纸条，写说 Don't touch it， 不要碰这台车，因为警察会来。我说结果你们警察都不来，我说那到底是要怎么样让这个治安更好。后来我在电话里做了笔录，警察就问我说你要不要申诉，你要不要抱怨。我就说好，我要申诉，我要抱怨。所以一直到昨天晚上11点钟的时候，我还接到警察就是申诉打来的电话，然后他就一直问我说那你现在希望怎么样。我就说我没有希望怎么样，我只希望你们可以抓到小偷跟犯人，因为我希望让孩子们看到这世界上警察是会保护好人，坏人是会被绳之以法的。我只希望
现在你们都知道车在哪，然后几点钟在什么位置被偷的，可以把这台车找回来，然后把小偷抓起来。事情从昨天开始，从我们发现到赃车，然后到后来警察不愿意来，然后一直到后来我们又看到了小偷，然后又看到歹徒在我们面前把车开走，等于是车子第二次被偷，一直到昨天半夜三点半的时候警察把小偷给追回来，整个就是一个非常的，你知道，很扯。